欢迎来到自说自话的总裁。传说曹操手下有摸金校尉和发丘将军，这都是他的专业盗墓部队。摸金校尉擅长小队作战，通过夜观天象来确定墓穴的位置。如果校尉们发现了大墓，那么就需要有劳发丘将军率领大队人马直接铲平整座山丘，然后清空墓室。历史上最著名的发丘将军就是董卓大魔王的干儿子吕布。曹操在下邳斩杀吕布以后，收编了他的发丘部队。正在这个时候，有校尉前来报告，下邳城外发现了一座巨型古墓，有劳发丘将军出马。本来我们一直以为这是一个连《三国演义》都不敢讲的野史故事，但2009年，江苏警方抓获了几个现实中的摸金校尉。原来这背后的故事是一本现实中的盗墓笔记。时间回到2008年12月31日，一个民房当中，4个人正在密谋盗墓。主人席上坐着一位大名鼎鼎的盗墓贼，代号 Z， 其余的3个人是出资人。1个多月以前， Z 就发现了这座古墓，并且精心设计了一个盗洞。在出资人的资助下， Z 已经把盗洞挖好了。这次聚会就是 Z 在安排最后的分赃方案。Z 说3天以后的1月4日是黄道吉日，到时候他会亲自上山下洞摸金。出资人都很佩服 Z 的专业能力，这个盗墓贼很讲究，他只会挖洞，都是晚上7、8点天黑以后上山工作，到了3、4点天快亮的时候，就把挖出来的土全部打包带走，拉到很远的地方再倒掉，同时还会把洞口做好伪装，这都是为了防止被人发现。前前后后已经挖了1个多月，神不知鬼不觉，非常的安全。只要再过最后一个晚上，古墓就将被掏空。时间到了1月4号这一天， Z 来到盗洞前，先让2个马仔下去，把最后的几厘米给挖通了。结果2个人下去后就一直没有上来，盗洞里还隐约传出一些怪异的声音。Z 觉得情况不妙，决定亲自下去查看，同时还有1名马仔也跟着一起下去了。可是这2个人下去以后也一直没有上来，地面上的马仔们都慌了，难道是出事情了？古墓里有粽子吗？该不会是盗墓小说成真了吧？几天以后，盱眙公安局突然接到了报案，说是在一个废弃的厂房当中发现了一辆白色的轿车，轿车的后座上一直躺着一个人，已经好几天了，一动不动。警方赶往现场调查，原来后座上的那个人已经死了，身上没有任何伤痕。接着警察打开后备箱，又发现了一具同样的遗体。看来这并不是第一案发现场，凶器找不到，死者身份不明，抛尸原因也不明。但仔细检查，2名死者的鞋底上都有同样的特殊泥土——白膏泥。我们原来分享马王堆汉墓的时候提到过白膏泥，当时施工队挖穿的白膏泥的时候，洞口喷出了半人高的火柱，这就是传说中的火坑墓。这些可燃气体在墓室当中被封存了2000多年。为什么古墓有这么好的密封性呢？就是因为这种特殊的白膏泥。白膏泥加青膏泥加竹炭，这种防腐木的工艺在汉朝最成熟，可以保证墓室中几千年都不会有外来的细菌、空气和水侵入。这也就是马王堆里面的女尸2000多年不腐的真正原因。那现在死者鞋底又发现了这种白膏泥，也就意味着他们的死因可能与一座汉代的古墓有关。果然，警方很快就破案了，这是一起重大盗墓案的案中案。后座上的那名死者正是那个大名鼎鼎的盗墓贼 Z， 而后备箱的那名死者则是当晚跟 Z 一起下洞的那名马仔。原来1月4号那天， Z 和马仔也没了动静以后，地面上的人就开始拽绳索，把洞下面的4个人全部拽了上来。结果发现先下去的2个人已经断气了，而 Z 和马仔也正处在休克状态。盗墓贼们吓破了胆，现场就把2个断气的人就地给埋了，然后开上车拉着 Z 和马仔赶往县城里的医院。结果走到半路上的时候，2个人就已经断气了。这个时候开车的盗墓贼就选择了连人带车一起抛弃在废厂房当中。最后法医检测以后说，4个人都是死于一氧化碳中毒，这是因为他们当晚为了迅速挖通盗洞使用了炸药，但炸药耗尽了洞底的氧气，人下去以后直接被一氧化碳毒死，盗洞还没有挖通。案件告破以后，考古队进驻现场勘探古墓。考古队很快就发现盗洞旁边有一个池塘，叫做龙塘。盗洞是从龙塘的旁边竖直打下去的，
往下挖了10几米，又转向往前挖了10几米，终点直接怼在了墓室正上方。这样看来，这是通过龙堂的膛心在判断墓室的位置。本来这个墓室上面的龙堂就像一个天然的防盗装置一样，让人无法从地面探明地下的情况。但万万没想到，龙堂膛心的位置还是不小心暴露了墓室的坐标。继续调查，当地的居民说，龙堂下面的山叫做大云山，像一块石头碉堡一样孤零零地矗立在整片平原当中。按照堪舆风水的说法，大云山上的龙堂就像一只龙眼，正好卡在古黄河、淮河和长江这3条大江的交汇处，绝对的风水奇镇。那么这样看来，龙堂下面很有可能埋着一位汉代奇人，会是谁呢？考古队列举了6位候选人的名单。第一个人是汉朝开国皇帝刘邦的二哥河阳侯刘仲，第二个人是刘仲的儿子吴王刘辟，第三个人是刘邦的合伙人唐义侯陈婴，第四个人是刘邦的堂兄荆王刘贾，第5、第6个人是刘邦的重孙子江都王刘飞和刘飞的儿子刘建。这6个人都曾经在盱眙这一带统治过诸侯国，都有可能是这座大墓的主人。接着考古队发现，这座墓是一条拥有2个墓道的中字形大墓。在古代，帝王的墓穴是亚字形的，有4条墓道；诸侯王的墓穴是中字形的，有2条墓道；侯爵的墓穴是甲字形的，只有1条墓道。这样就可以暂时排除刘仲和陈婴这2个侯爵了。继续勘探，考古队又发现整个大云山都被掏空了，上面至少有10几个墓穴，还发现了城墙和宫殿的遗址。看来这是一个巨大的皇家陵园。沿着城墙的根基清理，又发现整个陵园是一个边长500米的正方形，足足有35个足球场那么大，这简直比一个普通的汉朝县城还要大。这样看来，荆王刘贾也可以被暂时排除了，因为他是汉朝刚刚建立时候的诸侯王，那个时候连皇帝刘邦坐马车想凑齐几匹颜色一样的马都困难，所以刘贾不太可能有实力建造这么大的一座陵园。另外，刘飞、刘建父子这2个人在史书上记载也是寥寥的几10个字，没有什么大作为，也不太像陵园的主人。那所有的候选人当中，只剩下一个重点对象，也就是吴王刘濞了。而这个吴王刘濞的故事，竟然又和吕布有关。据说吕布当年派人寻找过吴王刘濞的墓穴，因为刘濞打造过很多绝世兵器，他的这些兵器很有可能被他埋到了自己的墓穴当中。现在疑似刘濞的墓穴出现了，会不会龙堂下面就是那个隐藏了2000多年的军火库了？考古队很激动，没几天就把龙堂给抽干了。接着湖底的淤泥当中出现了很多这种铲子一样的东西，这是考古队最怕见到的东西，因为它有一个专业名称叫做叉，这就是传说中发丘将军人手一把的武器，专门用来开山发丘。原来整个龙堂并不是什么地面防盗系统，而是一个古代的巨大盗洞。考古队的心情突然跌落到了谷底，因为传说中发丘将军光顾过的古墓，除了叉，一根鸡毛都不会给你留下。恰好考古队又挖到了一些标有刻度的尺子，尺子上面的1尺长24厘米，汉代的1尺长23.1厘米，现代的1尺长33厘米，而只有三国时代1尺长24厘米。看来这些标尺和叉就是三国时代留下的，传说和现实对上了，吕布的发丘部队果然早就光顾过这座古墓，还会留下点什么吗？考古队硬着头皮往下挖，掀开所有的封土，墓石展现了出来。太惨了，这些被烧毁的木头可都是传说中的黄肠题凑啊！黄肠题凑是一种古代极奢侈的墓葬规格，黄就是指黄心的柏木，肠就是指这种黄心柏木中最极品的那一小撮木心，题就是题目题头的意思，黄肠题合在一起就是指柏木黄心的头，也就是最靠近根的那一小段。凑就是凑拢的意思，也就是用这些极品的黄肠题凑成一面墙，这种墙需要4面围成一个房间安放棺材，这种营造墓室的方法就叫做黄肠题凑，简直奢侈到令人发指。考古队清理了快1年以后，有了新的发现，原来这座古墓真的是一座货真价实的火坑墓。
当年发丘将军挖穿古墓以后，很可能发生过燃爆事件，出现过现实中火坑墓吞人的场景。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考古队在被毁坏的墓室外面又发现了一圈回廊，回廊很可能是在燃爆的同时就塌方了，被上面扣下来的土方全部埋藏了起来。这个埋藏的结构就像专门设计过一样，埋得非常的隐蔽，就连当年发丘将军们也没有发现这个回廊。这里面的文物就这样躲过了一劫，直到2000多年后的今天被考古队发现。首先出土的是一大堆漆器，其中在一个漆盒当中发现了一条这样玉石做的鱼。专家们最开始不知道这到底是个啥，当作手把件给记录了下来，但挖着挖着发现有点不对劲儿，因为这些漆盒里装的都是化妆品啊，甚至还发现了一个11指的连盒，也就是一个大化妆盒里面装了11个小化妆盒，直接比马王堆辛追夫人的9指连还多2个。这可是一座男人的墓穴啊！看来那个时候男人化妆比女人还要繁琐，简直击碎了我们对古人的想象。这样的话，那前面发现的那个玉石鱼也就应该是某种化妆品，会是什么呢？继续挖，出土了很多这样的石头，和石头一起出土的是各种面盆、澡盆。也就是说，我们没有猜错，这些石头就是2000多年前的搓澡石。一共发现了4个型号，材质逐渐变得细腻。看来这位王爷洗个澡得搓4遍。那这样的话，那块玉石鱼也就破案了。很显然，这是一块用来按摩脸的玉石。下一个出土的文物又要让四川人生气了。不要怀疑你的眼睛，这就是一个5宫格的小火锅。挖出来的时候，5个格子里面还分别装着鹿肉、羊肉、牛肉、狗肉和鸡肉。小火锅旁边还有配套的染器，染在古汉语中是调味料的统称，所以这个火锅很正宗，是有蘸料的，并且这个蘸料的染器还是可以加热的，比现在还要高级。看来不仅火锅是江西人先发明的，就连鸳鸯火锅蘸香油，这也是江苏人先发明的。四川考古得赶紧挖呀！接着又出土了一个这样的铜棒子，里面是空的，这是干什么用的呢？专家说这个东西叫刑，温酒用的。还有一个镶着宝石的错金锤子，这又是干什么用的呢？专家说这叫做击，取酒用的。鸟背上有一个小孔，锤子底下也有一个小孔，取酒的时候按住鸟背上的那个孔，酒就不会洒出来。原来这是一个利用大气压原理的高级货。这只镶着宝石的错金鸟，是不是让你想到了卡地亚的豹子呢？温莎公爵夫人这只卡地亚的手链拍出了450万英镑的天价，大家觉得这个击酒器得值多少钱呢？再来看看回廊里出土的一打一打的错金老虎镇纸，2000多年前的色瓷，简直不是我们能想象的。下一个出土的文物叫做铜杵，这个实在没法上图，请大家自己去搜索，注意一定要在周围没人的情况下去搜索。这个铜杵就让考古专家们上头了，还带加热功能。墓主人为什么要把这个东西埋到自己的墓穴当中呢？显然这是一件他生前经常用的实用器具，用来干什么呢？实在不好意思再往下想了。紧接着更让考古学家们上头的事情出现了，原来这座大墓的旁边还有2座双墓道的中字形大墓，显然这都是王后的墓，但怎么会有2个王后呢？这不符合汉朝的礼仪制度啊！莫非铜杵和这有关系？实在太上头了。于是专家们说别瞎猜，墓主20岁的时候封了一个王后，没几年王后死了，30岁的时候又封了一个王后，没几年又死了，所以才会出现1王2后的情况。好吧，这都不是重点。考古学家们挖开这2个王后的墓穴，发现也早就被古人刨了个底朝天，但是还是破解了一个考古悬案，那就是传说中汉朝的皇帝王爷们都是要用御衣和玉冠下葬的。御衣已经发现了好几件，但这个玉冠是个什么样，考古学家们始终没有弄明白。原来发现的2个玉冠都很残破，复原的时候勉强把玉片贴了上去，但这次王后墓里发现的玉冠残骸还比较完整。考古学家们看到实物以后恍然大悟，原来玉片是贴在棺材里面的，原先那种贴在外面的复原方法简直就是在瞎整。继续挖掘陵园旁边的几10个妻妾墓穴，专家们又有了更上头的发现。首先，在一个爱妾的墓当中，终于挖出了带文字的东西了。这个爱妾叫做淳于婴儿。很快又发现了一个带文字的东西，是一个连接衣服带子的挂钩。
被做成了两半的形状，就跟古代调兵的虎符一样，里面有4个字长勿相忘，也就是长相思勿相忘的意思。专家们被这4个字整上头了，这都哪儿跟哪儿啊？本来以为自己在挖牛逼造反的战争片，结果挖出来全是卿卿我我的爱情片。很显然，穆主任很喜欢打仗，也很喜欢撩妹。撩到这个淳于婴儿不要的时候，这个穆主任说：“你看啊，我送给你一个衣带钩，就跟我调兵的虎符一样，是两半，我们一人拿一半。”但最后，为什么这个衣带钩的两半都在淳于婴儿的墓里面呢？这个一王二后40姬的爱情故事，实在不是我的想象力能够填充得了的了，大家尽情想象吧。挖开第2个爱妾的墓室，发现了一个漆盒，上面写了2个字闹氏。整个故事突然变得拨云见日，因为闹氏史书上是有明确记载的，这是一生嫁给过3个刘姓诸侯王的绝世美女。故事大概是这样的：最开始她是江都王刘飞的爱妾，结果刘飞死了以后，刘飞的儿子刘建直接把闹氏叫到老爹的灵堂里面，强行让他和自己一起参拜灵堂，还觉得不过瘾，又把老爹的10几个小妾都叫过来一起参拜灵堂。刘建还是个生物学家，据说骡子就是他研究出来的。他有一大爱好，就是让各种动物杂交，当然公驴也是他的研究对象。后来刘建谋反，畏罪自杀，但闹氏还很年轻呢，于是刘飞的弟弟，也就是刘建的叔叔赵王刘彭祖，又把闹氏接到了邯郸，还生了一个小孩，叫做闹子。过去专家们都认为闹氏应该埋在邯郸，但为什么这里会出现闹氏的东西了？可能是他最后又被埋回了第一任丈夫刘飞的墓穴当中了吧？还是说有别的什么情况呢？看来刘飞墓也不能实锤，真相还需要继续挖掘。回到那座大墓，先挖出来的是一个豪车库，有安车，还有摇车。安车也就是带顶棚的房车，秦始皇这种；摇车也就是敞篷跑车，大概是这个样子。墓主人的这辆敞篷跑车很拉风，轮子就有145厘米高，大概和现在的这种车是一个尺寸的感觉。车上的配件非常华丽，有很多这种水滴宝石镶嵌的造型。专家说这是妥妥的波斯风格，但当时西域的丝绸之路还没有开通，这座江苏古墓里的波斯风格又从哪里来了？紧接着又出土了和南越王墓中同款的蒜瓣形波斯药盒，还有同款的埃及金花炮。更神奇的是玻璃，墓中还出土了一个这样的水晶衣带钩。专家们至今不敢承认这是人工玻璃，因为如果这是人工玻璃，那玻璃起源的问题就大了。本来世界考古学公认制造玻璃的工艺是从埃及波斯起源的，但很显然当时无论是波斯还是埃及都造不出来这么厉害的人工玻璃，所以专家只能暂时把它当作天然水晶来处理。但很快墓中又出土了一整套玻璃边沁，这就实在无法解释了。专家们将它暂时定名为琉璃边沁。也许考不好，波斯埃及的玻璃工艺是从中国传过去的，我们这边的古墓里不也有他们的同款金银器吗？但是路又在哪里呢？大胆猜想一下，会不会就像我们前面说过的羽人传说一样，当时赵佗掌握的那条海上丝绸之路也是和江苏这边的江都国吴国去共享的？远古的海上丝路贸易网比我们想象的要更加宏伟。比如这里还挖出了几件苏门答腊犀牛和东南亚大象的六金俑。再看配套的驯兽人，显然这是一张外国脸，它来自哪里了？2000多年过去了，没有人知道了。继续挖，传说中的绝世兵器终于出现了。这是一把暗纹铜矛，出土的时候好几次割伤了工作人员的手指。专家说它比先前发现的越王勾践剑和吴王夫差矛还要锋利，在地下埋了2000多年，刃口上一点锈蚀的痕迹都找不到。本来专家们认为春秋时期吴越的暗纹涂层工艺在战国以后就失传了，但这把铜矛的出土改写了这个说法。显然这把铜矛的暗纹涂层工艺比越王勾践剑更厉害，你看得到花纹，但用手指去摸却根本摸不到花纹。专家们认为这些暗纹涂层正是它千年不锈的真正原因。吴越时代这种暗纹涂层只能做成简单的树脂几何结构，但汉朝已经可以做成这种流畅的花纹了。这种技术今天的科学家也无法复制，已经彻底失传了。还有一些同款的暗纹戈，花纹虽然没有这把矛好看，但同样千年不锈。
似乎穆主任隐约又在说：“我可是吴王刘辟。”但他究竟是谁了？最后，考古队终于在一些小名器上找到了江都王27年的字样，而历史上江都王刘非恰好在位27年，所以专家们最终下了定论：穆主任不是吴王刘濞，而是江都王刘非。看来所有的远古故事都破案了，整个剧情大概是这样的：刘邦战胜项羽以后，就把自己的二哥刘仲封在了代国，差不多是今天的山西那一带。但这个代王呢很窝囊，匈奴打过来的时候，老兄扔下大军，自己跑回了洛阳。刘邦很愤怒，把二哥贬成了河阳侯，让他滚到吴国的地盘上去。二哥的儿子很瞧不起自己的这个老爹，一心想要干件大事儿。这个年轻人就叫做刘辟。恰好这个时候淮南王英布造反了，21岁的刘辟就一马当先，带着贵族骑兵攻破英布。平定英布以后，刘辟来到长安领赏。刘邦见到他这个年轻又英勇的侄子以后说：“你的脸上有造反之相。”但犹豫了好一会儿，还是把手上的吴王大印交给了刘辟。但到了刘邦孙子的时候，刘辟果然还是造反了，史称七王之乱。就在七王之乱当中，又有一个默默无闻的皇子冲杀过去，平定叛乱。这个皇子就是汉武帝的哥哥刘非，也就是这座大墓的主人。刘非立功以后，就被封到了江苏那一带的吴地，建立江都国。然后朝廷给江都国派来一位强力相国，这个人就叫做董仲舒。没错，罢黜百家，独尊儒术的思想都是先从江都国进行实验的。实验成功以后，董仲舒才被调入中央，改造整个汉朝。这也就解释了为什么刘非的墓穴这么奢华。第一，董仲舒这帮公羊儒是很讲究厚葬的。第二，董仲舒的治国理念没错，江都国当时被治理得非常强盛。刘非47岁去世，然后就是他的儿子刘建的故事了。后来刘建谋反，畏罪自杀以后，刘非的子孙也就成了落魄贵族。但这些落魄贵族当中，又出了一位女战士刘细君，她是反贼刘建的女儿。她也像当年的刘辟、刘非一样，跟汉武帝说：“这场和匈奴的战争就让我去吧，我嫁到乌孙就能斩断匈奴的一只手臂。”于是她就成了汉朝历史上第一位和亲公主。后来她的乌孙王老公死了，按照乌孙习俗，她要再嫁给乌孙王的儿子。也许是因为当年她老爹和闹事那些事儿给她留下了心理阴影，她写信给汉武帝要求回国。但汉武帝命令她遵从乌孙风俗，必须完成任务。1年以后，刘细君给小乌孙王生了一个儿子，很快就在郁闷当中死去了。这就是整个古墓中的远古故事。但汉武帝为什么一定要不惜一切代价击败匈奴呢？也许在这之前，他就通过赵佗的南越国和刘非的江都国见识过海外的世界。他知道匈奴的西边还有一个更广阔的天地，他是天子，必须要让全天下臣服。那首先要解决的就是眼前这个拦住他的匈奴，而这一切都是他的老师那个江都国的公羊儒生董仲舒教给他的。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最后夫人说，原来你这个故事的幕后黑手是董仲舒啊。